一个超甜的唇下至假料。有个假料说，弟弟之所以那么在意哥哥的唇下至，是因为弟弟小的时候也有一颗这样的痣，家里的长辈总说这颗痣好呀，是一个痴痣，一辈子有口福了。然后小孩就上心了，结果没想到后来这颗痣长没了。还阿令那会哥哥经常不带妆，两个人靠得又特别近，就被弟弟注意到了。有一次弟弟对哥哥说，我以前也有这么一颗痣，后来不见了。哥哥听后就很惊讶地说，我妈以前说过我这颗痣是后来才有的。从那之后弟弟就总是调侃哥哥，你抢了我的痣。所以弟弟在给哥哥画画像的时候特地要加一个痣的时候，哥哥才会说你有毒吧，就是因为哥哥觉得弟弟又在内涵他抢着这件事了。如此天选，缘分真是妙不可言呀。